够威风的哈，绑上大款了吧？暂时保密。对，让那小子多活几天。又贫，快让杜梅听见。听见，发什么？哎，别胡扯了，我正想找你呢。又欺负杜梅了吧？没有啊。没吵架？你是不是特希望我们俩吵架？说正经事儿呢，严肃点。 行，说吧。那我昨天看见他躲在水房偷偷哭来着。真的？我跟他在一起已经好几年了，他是个极要面子的人，受了多大的委屈也不跟别人说。欺负这种人，你是不是觉得安全？走，咱们现在就问去。我跟他至少有一星期没吵架了。那你也没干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。 我看他是真有病。哎，方言，咱们还算是朋友吧？算吧，起码我是这么认为的。那就好，听我一句劝，这年头能有人这么实心实意的爱你，不易。再见。 怎么不开灯啊？几点了？快7点了吧？啊，我还没做饭呢。甭做了，吃现成的吧。幸亏我有先见之明。来，看看，有蛋糕，我还买了酒了，还有鸡。今儿什么日子？怎么想起买这些了？高兴呗，又不是吃不起。 涨工资了，看看没劲了吧？平时不理你吧，跟我闹，今天想现在殷勤又刨根问底儿。人家就是觉得怪嘛。行了，别忙活了，赶紧吃吧，啊，吃饱了喝足了，咱们俩好好谈谈。 谈什么？该谈什么谈什么呗。坐。哎，喝得了吗？倒这么多。哎，差不多行了。嘿，喝这么多，待会儿又耍酒疯。不会的。 我很清醒，自打认识你，我还没这么清醒过呢。哎呀，拿来，算我多少？今天就到此为止吧。拿来。好，随你的便。
爱喝多少喝多少。咱俩一块儿喝。行，我豁出去了。这就对了，以后想喝恐怕也是喝不成了。杜梅，我知道你对我好。你让我把话说完啊。我也承认，我对你的好赶不上你对我的。可是没办法，我天生就这样。依我看，我觉着这一个多礼拜咱俩就过得挺好，是吧？各干各的事儿，有话就多说，没话咱就不说。当然了，你不愿意。如果我要是愿意，你能和我维持多久？3年行吗？哎，何必定什么时间呢？我就要你3年，要你这一辈子最好的这3年。如果只是勉强维持，那对于你我来说有什么意义呢？再说了，我也不落忍呢，让你一个人躲在那儿偷偷的哭。谁哭了？好好好，咱不说这个了，好吧？你说我们干嘛老吵架呢？就为了那么一点小事儿吵，跟我们平常关系一般的人，我们就不这样，比较客气，也善于容忍。咱们俩怎么就不能这样呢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怎么回事儿。在医院里，他们都跟患者吵过，唯独我没有。别人怎么说我都不生气。就对你，我不能容忍你对我有一点不好。结婚以前你不是这样的，可那时候你也不是现在这样。方言，你还爱我，对吗？这是两码事儿。杜梅，我坦率地说，和你在一起，我精神上感到压抑。你是说我在思想上不够关心你？你太关心我了，快把我给关心疯了，每天跟防贼似的，一天到晚就怕我不爱你。我明白了，你是怨我没有给你乱搞的自由。你要非往这庸俗下流了想，我也没办法。你说咱俩为什么就不能过得轻松点呢？跟千百万普通夫妻那样，你何不挑明了说，就像潘友军和陈雅红？我就知道你得说他们。好好的一对鸳鸯，是吧？说散就散了，让你受刺激了。可我不会再哭了。我为你哭的次数太多了，我这一辈子都没这么哭过。这就足以说明了咱们俩是不幸福的。你变心了。
如果这能让你好受一点，就算是吧。说一千道一万，理由只有一条。你玩够我。是吗？就算是吧。这就上头。几点了？干嘛呢你啊？你想杀我呀？你考虑一下法律后果啊！不考虑。我问你，你爱不爱我？我恨你！你撒谎，一生都在撒谎，死到临头了你还不说真话！你疯了！你说咱俩都这样了，你还指望我爱你啊？说你爱我，那你也得把我先松开。不说你爱我，杜梅，杜梅，王大夫叫你赶紧去呢，八床昏迷了。八床，你要是敢出声，咱俩就死在一块儿。八床怎么了？王大夫问你，昨天怎么给八床发的药啊？昨天我忘了给了。那你快去吧，王大夫都哎好。Thank you.
没想真砍他，我只想吓唬吓唬他，让他说真话。我以为他这回还是跟我开玩笑呢，我一直等着他跟我说，说没事了，我逗你玩呢。我一直等着，真的。我说过你多少回了，让你扫着他，别理他，哪怕是假装的呢。我装不出来。行了，别哭了啊，去看看。走啊。哟，醒了。还疼吗？进来呀。快点。方言，杜梅都已经认错了。是不是啊，杜梅？佳玲，这没你的事儿，出去。那我待会儿再来。去。我跟你离。等你一出院，咱们就离。啊，谢谢啊。哎，不客气。谢谢。你去哪儿啊？就在这儿分手吧。一块儿吃顿饭吧。不了，我现在就回去拿我的东西。你要愿意，你就可以住在那儿，反正我是不会再去住了。不，我还是回我那儿去，平时还能有个伴儿。那你就把书给我留下，其他东西你都可以搬走。搬走了，我那儿也没地儿放。你又何必再花钱去治呢？好，就算先存在那儿吧，你什么时候需要，随时可以去取。嗯，我走了。钥匙我给你留屋里了。
哎，喝水。我知道你住你父母那儿也别扭。这么着吧，你要不嫌我那是凶宅呢，那套房子就归你了。嗯，反正我是不敢再住了。一个跳楼的，一个乱搞的，我宁肯睡马路上去。哎，我可不是吓唬你，也许你命硬，镇得住。房子要不是单位的，我早给卖了。你老看窗外看什么？真敢跳楼的也就石静一个。杜梅现在不是还活着呢吗？是，这年头谁离开谁活不了啊？哎，给句通过话，到底住不住？住，干嘛不住？不好意思，邻居，就在您啊，来，请进，请进啊，那您先请啊啊。就我一人啊，没关系。听着可不太像，我估计是一家三口，我爱人的估计还更多些啊。我这儿就是常来点朋友啊。您是说这音乐吧？啊，不，我给您关上啊。不，那倒次要了。来，坐坐坐坐啊。那硬底儿的吧？鞋，您说的是？啊，是。这声音实在是太令人难以忍受啊。您经常睡得很晚吗？您是搞艺术的吧？你让我猜着了不是？这深更半夜来回走动的人，往往是冥思苦想着艺术上的灵感。您的艺术气质是挺浓的，可是我妻子又神经衰弱，您来回走动，她无法入睡啊。要一两天的话，我也就不上来了。哦，真对不起啊，我尽量的不走了。啊，不好意思。啊。您这鞋有软底儿的吗？哎，方言，找你这半天，全有人找你。谁
谁呀？一女的。什么事儿？气色不错呀，你。别大老远来了，就是为了夸我气色。是他找你。有事吗？算了，还是我说吧。方言，杜梅求你帮他一个忙。什么忙？陪他去见一个人。见什么人啊？还非得我陪着去？还是我说吧。是我父亲。你父亲？你父母不是早死了吗？我母亲早死了，可我父亲还活着。那你为什么不早说呀？不早说是有原因的。有什么原因？自个儿父亲还有什么不可告人的？你就别刨根问底了。你们现在也没什么关系了。他父亲想见你，去一趟呗。我觉得没必要。要是搁以前吧，还行。现在我跟他没关系了。我去算什么呀？方言。就算我求你了还不行，他父亲就快死了，你就去一趟装装样子。算了，别去了，遗憾就让他遗憾去吧，这他自找的，活该。哎，想不到你这人这么冷酷。有件事儿，杜梅一直不让我告诉你，可我想你应该知道。什么事儿？他母亲是被他父亲杀死的，是用绳子勒死的。为什么？他父亲想跟他的一个学生结婚，他母亲不同意离婚。这也太黑了。后来是他自己主动投的案，由死缓改判了无期，到现在都关了有20多年了。杜梅每个月都去看他。现在你理解他为什么容易偏激了吧？他应该早告诉我。为什么？要是那样，你就可以理解他，原谅他，不和他离婚。来，这边走。在这儿等会儿啊，来，跟我来吧。爸，他来看您来了。他已经不能说话了。
谢谢你，方爷。我该回去了。我也回单位。看什么呢？你看那人了吗？他就是我父亲年轻时候想娶的那个人。上去找一人，一会儿啊，咱们就在这儿吃。哎，最喜欢的曲子。哎呦，贾玲啊，来来来，快坐着坐着。哎呦，少见，到这儿怀旧来了。哎，你怎么上这儿来了？啊，医院的业务扩大到饭店里来了。我住这儿。住这儿？啊，我要结婚了。是吗？什么样一大人物住这儿？有机会让咱也沾呀沾。这容易，你回下头就行了。欢迎欢迎，请进啊！哎，欢迎，谢谢你，谢谢，哎，谢谢啊！哎，欢迎，哎，谢谢啊，朋友君，谢谢谢谢。Hello， 哎，欢迎。杜梅也来了。刚才还在那儿来着。哎，你的洋丈夫英语不灵啊，还不如我呢。废话，人是墨索里尼老乡。讨厌。哎，方言，你别老跟新娘子近乎，墨索里尼盯你老半天了。德行，你哪都像你那么小气呢，讨厌。哎，又一件国宝被拍卖了。要是杜梅来了，你们少给我杜梅杜梅的。你好。这身西装还挺合身的。还可以。没有没有。嗓子不舒服啊？上火。吃点西瓜霜。正吃着呢，变化真大。我？不，贾玲。我总觉着一个女孩要是能嫁给老外，她真得有点进石虎山的勇气。也没那么悬，她挺幸福的。啊，你呢？好吗，过得？还行。你呢？还可以。还没解决个人问题呢吧？你饶了我吧。我根本没时间考虑这个。
我们换了一馆长，从部队下来的，带我们跟带兵似的。你一点都没变，还那样。什么样？老样。杜梅。哎，我过去一下。嗯。哥们儿，昔日情人相逢，别有一番钟情吧？打算怎么着？重归于好？想法单一。离了婚了就不能做朋友了？你少来这套，是朋友离什么婚呢？哎，哪儿去？离我远点啊，烦。你看，你看这手您娶的可是咱们中国最漂亮的姑娘。告诉你，别让我开道啊！先生，我很得意了。满意？满意？中国话非常难，说不好就不满意了。对了，贾玲，嗯，我还没跟你喝呢。你给咱全院的姐们都争了光，来，我敬你。来，杜梅，你喝的不少，咱们该选必得了。不，那算什么呀？就酒，来，贾玲。过来跟我们喝吧。嗯，哎，恭喜你啊，贾玲。哎，查理，恭喜你。你怎么来了？咱们刚才见。谁跟你见了？嘿，喝多了你。还不是他，又想把我一人扔这儿。别让他喝了，醉了。跟谁打架了又？瞧你，跟你说过多少回了，别跟人发火。怎么一眨眼功夫就不见了呢？卫生间你找了吗？我找了呀。这可怎么办呀？他醉成那样了都。他是不是还住医院？我们宿舍楼早就拆了，他也没个准地方住，这儿住两天那儿住两天的。不过大多数还是住他姨妈家。他姨妈那女儿挺不容人的，净给他脸子看。听着心疼了。贾玲，切蛋糕了。哎，来了，来吧，方言一起来。不了，我也想走了。哎，方言。其实你还是挺在意他的哈。我珍惜每一个和我认识的女人，也包括你。都是挺好的男人和女人，何苦呢？这是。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见到你，祝你幸福。我会给你写信的。出国的人都爱这么说。可我是认真的，我保证。方言。我非常珍惜我们的友谊。我也是。再见。带走了哈，带哪去也没用。来，嘿嘿嘿，等会儿，还你捣什么乱呢？谁捣乱啊？你他什么人？
我是她丈夫。哎，出租车。闹，我把灯打开。没事儿，真的，我没事儿。来，没事，一点事儿都没有，真的。哎，好，先躺下。来，干什么你？脱鞋呢？干什么？脱鞋。来，放平了。好。哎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坚持住啊！来来，吐这儿，吐这儿。我走了，我走了。你还走啊你？吐吧你！哎，没事啊，喝点茶就好。来，我走了。杜梅，听话。你是谁呀？我是方言，你前夫。方言。Yeah.